假如学生喜欢写作业，哦，这么早就起来写作业？对呀，有毒一些，傻瓜才睡觉。二班的等一等啊，一班的作业还没用完呢。哎，同学们不要私自来作业，老师我们干不完了。嗯，是谁掉的作业？哇，全新的！全都是我，全都是因为我。我不管，我不管，我不管了，我就要这本。哎，那妈妈只能找黄牛买了。暗号。握握头。一块钱四个。嘿嘿。来去吧。哦，这就是